谢谢主席。主席，有请部长还有司长。啊，江部长、司长。刘委员好。哎，部长好。部长，今天很多问题要就教于你，都是在你主政之下的相关的业务了哈。是。那我先从美国公布人权报告中，针对我们台湾的部分有几项哈。其中警察贪渎、性侵害案件被隐瞒等现象，仍旧是台湾人权的污点。这些都是你掌管的业务业管哈。是。那你至今也没有对外公开做出任何的谈话，甚至于我上你们的内政部网站也没有任何回应的资料，那是不是印证美国人讲的是事实？这第一点哈。第二点，也在美国人也推崇我们的台湾的选举公平公正。但还是有不少的污点的哈，啊，包括等等等很多，是不是请部长现在就叫第一个部分就是警察贪渎那个就不谈了，我还是谈性侵害案件被隐匿的这个事情，部长是不是要讲几句话？向委员报告，那个性侵及家暴案件哈，仍然有黑数或者是说没有获得公平的司法处理，这一点是我们整个行政院都非常重视的。那因为美国的这个报告，它所指涉的当然不是只有像家防会这个行政单位，它可能也甚至包含到整个起诉还有判决的环节。所以，我特别强调，就是我们整个政府都应该重视这个事情。那我们并没有特别发新闻稿来回应，这是确实，因为不知道要怎么样来针对这种评鉴哦的一般叙述回应。但是我讲重要的就是要加强我们的作为。我讲一个状况，可能你要回应也会很困难。所以站在内政部为身为一个身为各地方政府的督导单位，针对性侵案的这样的一个督导单位，前几天高雄市的一个国民党的议员在咨询高雄市的社会局，他要求一个资料，提供个资料，就是说刑满的与假释犯目前在高雄市有多少例啦，多少人数，那个社会局的局长是无法答不出来。最近几天而已，是最近几天而已。然后最近几天台中市还有高雄市台中市是一个刑满出狱的，然后华务部就积极的介入，然后当地的警察局就直接拿了个什么关怀单到狱中去给那一个即将期满的受刑人去填写，那一个受刑人也蛮配合的，就直接到出来的时候直接到警局做报到，那就好比就部长在之前我们开的专案报告里面希望的所谓的无缝接轨，对，那台中市做得到，高雄市现在连人数的掌握都没有办法跟当地的议员去做回报，已经隔多久了？叶小妹妹牺牲难道还不够吗？对不对？我并没有看到那一则地方新闻的细节报道，我不知道他是当场因为没有数据在身边，还是说他们连背后的这个幕僚作业都没有掌握人数。这听起来似乎是不太可能，因为我们各个县市的这个家防中心以及社会司处应该对于这一些资料都有掌握才对。高雄市在前几天有两个案例嘛，这个报纸还有电视应该都有报新闻都有报道出来哈。那一个性侵的加害者，他刑满之后因为被家庭排斥，所以他就失踪，对，他失踪嘛，那后来又找到寻获了，对，这个我有看到。对，那我想他被家庭排斥，他就把他自己就不知道父亲不知道迁到什么地方，后来警方当然很积极去协寻去找寻，最终又找到了。那也凸显这一块我们社区的整个介入、整个治疗的整个辅导的治疗这一块也不见得了。向委员报告，像这样的社区处遇，因为他没有限制他的人身自由，所以如果说碰到当事人他由于受不了周围的压力或其他的考虑而没有定期的向相关机关报到的话，那么他就会变成我们现在要处理的这种失踪的或失联的人口。那这一块其实前一阵子我们因为白玫瑰运动而在积极考量的，就是如何透过制度方面的改变，不要让这样的例子存在太多。我们应该想办法让能够被放在社区里面处遇的，他们基本上是低再犯危险，也就是说他可以勇敢的面对这个重生的生活。但是相对如果是高再犯危险的话，也许应该用别的方式，类似行后强制治疗来加以处理，这样是比较妥当的一个分工。
那部长讲的都依照这样流程，然后应该如果去做的方式都很正确了哈。那之前我们在强调说有二十几位失联的，到目前到底是找回几位了？今天没有，你们这边有最新的数据，目前大概是剩下九个还没有找到。那还有九个没有找到吗？警政署这边是积极在协寻当中。是吗？所以毕竟还有九个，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找到的对人。对。那我现在特别要凸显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到目前为止的哈，就针对美国对我们这样人权有针对这一项来提出来。那部长你的记忆里面会不会很清楚，就是说？台湾每年平均的性侵害案件有几件，家暴案件有几件，儿童虐待案件有几件。那我们内政部也自己强调说，我们公布的性侵害案件其实是有黑数的了哈，是超过十倍。那是不是大致上跟各位报告一下？性侵害案件。向委员报告，我印象中比较清楚的就是那个性侵案件了，大概有几千件，可能有三千多件左右，一年。对，你查清楚了吧？你们内政部公告的是6816件，你查去年的吗？2010年9月统计。那个跟家防会的数据是不一样，家防会这边是三千多件，然后那个不是啊，这个是你们内政部公布的啊。是大概6000多件。哦，警方的跟你们刚好颠倒啊。为什么会颠倒？因为我们只要是疑似的就会进行通报，那警方那边的话是他会受理，然后真的可能是成案的才会列入他的统计。那你三千多件是警方的，警方公报的受理案件，对对不对？警方的。好，你的6800多件就是属于疑似通报的，有受理跟疑似通报的。就有这样的差异，差50%左右的了，差了一半。那你们是不是也自己强调说，没有通报的其实是现在有通报将近十倍以上哎，这是你们自己公布的一个数据呀、应该没有错吧？从一般的黑数来看，大概会有7到10倍啦。7到10倍。可是这个是一个研究的他们所发现的这样的数据。直秘，实际上也差不多这样了，你不要再讲研究了啦。人家美国人权都已经跟你提出这样的一个看法了，那家暴的呢？家暴一年大概是10000多件呐、啊。你们这内政部11月统计家暴的通报有91427件呢。那个、是通报的，那我只是我现在跟你讲通报的案件呢。通报的。那你10000多件又是什么案件？就是说到法院去申请保护令的部分。我没有问你到法院申请保护令案件呢、你干嘛跟我讲那个案件？我是讲通报案件呢、通报案件是差不多。额劣呢？32000。额劣32000，您的数据那真奇怪。您家内政部我跟调的数据是22089件，这是通报的。为什么你报的部分，你掌管的部分都会减少啊？别人报的部分都会增加？局长是30000多件，是20000多件？是三万多件。三万多件，那你们内政部的资料要去更正啊？我是调你们内政部网站的资料去提出来跟你们咨询的啊。好了，请回了，部长，请你留下了哈。所以这样的数据了哈，还有看到高雄市政府的社会局在答询当地的议员。我想这个部分我必须再加强了。台中市警局可以做到无缝接轨，台中市跟法务部还有跟当地的相关的单位都可以积极的去做这样的应对，就可以达成你当时在专案报告里面答复的希望无缝接轨。但还有其他县市连数字人多少人数起满假释换都不清楚，我想这是有很大的问题啦。这部分是不是你重视好不好？谢谢好，谢谢委员提醒，我们会再跟这些县市再联系一遍。第二个部分就是选举的部分，这几天应该会讨论到的，就所谓的得票补助了。是，好，那得票补助的部分到底部长怎么看待？我所谓得票补助，就是可能这几天会有大致上大家都有探讨到所谓的当选无效，是他当选无效的当事人所得到的得票补助金，我们到底应该追回，是还是应该怎么做处理？是，而且部长，你知道不只是当选无效的案例。当选无效，它是民事的案例，还有所谓的刑事判决的贿选，是好贿选之后，他资格被取消，这样的案例，还有他连当选也没有，他确实也被刑事被判决贿选又成立，我讲的是三个范围的这样的一个结果，是那我们应该怎么来处理这个事情？
是，向委员报告，这两天报纸上有披露这件事情，但事实上在一两个月前我们就已经注意到这个问题，因为也是一样有民间向我们反映，那我那个时候就已经责成我们的民政司开始着手研究这个问题。主要的核心就是现在有一些当选人，但是他当选之后却被判决当选无效，可能的原因包括贿选或者是暴力介入或者是毁谤意图使人不能当选等等。那这些原因不同，但是我们最关心的就是贿选这一块。我们会认为如果一个贿选的人因为贿选而当选，而还被人家判被法官判决无效的话，他怎么可以去领取这个竞选经费补助，每票30元？那我们觉得当时选罢法在做这个规定的时候没有设计一个追讨的机制，确实是不符合社会大众对于公平正义的期待。所以我们之所以叫民政司做研究，就是我们也希望能够修法来弥补这个漏洞。但是要怎么修才好，我们一方面现在参考先进民主国家是怎么做，另外一方面我们要找国内的法政学者大家一起来讨论，如果说能够在短期内有共识的话，我们就会修宪罢法。那部长现在答复我的还是局限你在民事的当选无效是的部分哦。是，我刚才特别跟你提到还有所谓的刑事的贿选被判决确定的，这个中间有牵涉有当选者还有未当选者，因为没有当选的人他还是一样会买票啊，他有可能会买票啊，而且被判贿选啊。在刑事的贿选部我们这一块都没有做处理，况论当选无效你如何来做处理？如果是刑事的部分，这跟委员所讲是跟刑法部的规定有关的吗？还是跟选罢法？因为我们刚刚讨论的是政党的这个这个当选人的补助金，得票补助金嘛，对，这个是属于选罢法里面，然后这个款项是编在中选会的经费里。那委员所讲的刑事的部分，可能是不是涉及到刑法的相关规定的？那这个我们会我会后再来请办公室向委员了解一下这个个案的就这类案件的情况。那必要的话，我们会找法务部一起来商量。那我补充一下，时间关系哦。嘿。当选无效，我特别强调它是民事的一个判决，是对。那还有刑事的贿选的判决，对，或者像我刚才讲暴力胁迫，都是对对对对。啊，其实不管是民事的还是刑事的这些当选的这些贿选的过程里面，是其实都应该纳入在整个你要去研拟修改法令的范围里面 的。我们会把它整个都放进来研究，但是最后是要动到什么法条？这个我们就要依照各相关法条的规定。这个会期能够提出吗？会选怎么样？那这个会期能够提出吗？向委员报告，这会期我不敢把握，因为现在是四月中下旬了哦。那假如六月就截止会期的话，我不知道说来得及来不及经过行政院到立法院，但是我们一定尽快啊，因为通常一个问题只要出来，我们通常半年内就会把它解决掉。因为我们已经要马上就要进入总统跟立委的选举嘛。部长，最后一点时间哈，没时间了，就叫你到底现在中选会针对总统跟立委的选举是要采取什么样的方式？要合并吗？向委报告，我不清楚，这个要由中选会来做决定。那你怎么看？简单就好了。我没有个人意见，我们完全尊重独立机关的权责。你到现在都没有意见？我没有意见。你要有一些意见吧，我拜托你要有一些意见的。我只管选政，选务方面像日期的决定，我没有意见。好，是，谢谢，好，谢谢委员。谢谢。